现在针对那个一语性的部分，就是请各位提问，请。雨欣你好，就是刚刚有提到说，补助社团经费的问题，但是其实我觉得其中的问题还蛮大的，因为我不清楚你的补助是要怎么补助下去，是依照社团的性质呢，还是它的规模大小？因为其实照这样来说，只会让大的社团更大，小的社团总之他们的贫富差距可能就会越来越悬殊。那请问针对这个方法，你要去怎么解决？谢谢。谢谢，请海棠。我有一个是针对社团，一个是针对性别的，因为我都有。然后在社团的部分，是因为现在社团经费是由课外组组织嘛，那洪子长也有协助，那各会都有主席，那他们对社团本身也非常友善。那面对着课外组跟洪子长，你有什么看法？是资源的整合合作，还是其他的做法？那另外一个性别议题的部分是，因为性别议题，我在看你的证件上面有提到有关于跨性别，那我在讲性别议题的部分是不只有设备的部分，甚至在思想以及法规法律这一部分都可能涉及到性别的部分。那学校也有性平会，以及许多这一届的校代候选人也有2位提出性别的政见。那你们如何去让性别越过这个口号，那更实质的落实在校园生活里？谢谢。还有没有？请那位同学。我那个针对社团跟那个混住那边各提出一个问题，就是第一点，我跟刚刚同学提到在社团的意见比较不一样，是说会费用在社团的话是不是公平？那因为可能不是每个学生都参与社团，所以他们可能认为希望把会费用在更多有关于选课或者是学生选的部分。那第二点就是在混住的地方，那就是说，如果因为我不太清楚就是政见内容那个上面的意思，如果是要推动混住的话，或者是就是男女住在一起，那是不是有一些防范犯罪潜在可能性的配套措施的一个可能性？对，谢谢。请下一个问题，请。就是在你的证件中有提到，就是说你希望会费收取率可以达到5000人次，然后才会有社团补助这个办法。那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关于就是要怎么如何提高，就是大家愿意缴费这个情况，你有什么个具体想法？谢谢。芝华，请。我想请问一下，学生会会长在校务会议或课程级会议里面，其实也就是1票而已嘛。那其实为什么频频都是1票？学生会要提出要这么多包山包海的政见呢？好，还有没有？没有的话，我复述一下问题。确定没有？没有。第一个问题是关于那个社团补助那个性质啊，还有规模的大小。第二个问题是那个课外组跟学生会就社团经费的部分一些问题。然后还有第3个是跨性别的议题哦，设备思想的以及法规，还有性平会这些关系。然后第4个问题是社团，会费运用在社团是否对其他同学公平？然后再来是男女混住的问题，然后再来是会费收取5000人要如何提高这个缴费的情况。那下一个是校务会议代表就是同样都是1票，然后包山包海的政见。那我就这几个问题来回答。我想第一个跟第2个还有第4个有关社团的，我就全部一起讲哈。来，就是在社团经费补助办法的话呢，我查过一些资料，有包括课外组的资料，他们怎么去补助社团。那我觉得说这个东西啊，一定是要跟课外组也有讨论过，然后大家一起看是说，然后还有就是像社团这个部分，他们觉得应该要怎么样。然后我自己的话，我是觉得到时候的方式会是提企划书，然后呢一个社团有上限，然后会以活动性质来做区分，提企划书这样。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好，然后再来就是说，还有社团补助经费这样的公平性的问题。在我理想的学生会的那个图像里面，学生会应该是要去帮忙整个政大的校园的社团的兴盛，所以我才会去提一个补助社团经费这样的想法。因为在我任内哈，我听到一些社团他们常常因为钱不够用。有一些小社，也有大社，他们钱不够用，或者说比赛经费没有办法支出。那我觉得说，如果今天
还有如果说今天的学生会有这样的一个补助办法的话，我觉得对整个政大社团的兴盛度是会有帮助的。对，然后再来就是有关性别的那个部分。好，性别这个部分的话呢，是因为我看到从政大书院的计划开始推展之后，我觉得学校它一直都只是在硬体上面做琢磨，而且就是我只感觉到它是一个形式，比如说呢，他把女生搬上去了，但是还是隔开，然后就只是在创造一个男女混住的样子，所以说我才会想要去讨论这个议题。但是请记住，我是说讨论，我是一定会跟同学讨论过之后，大家觉得好不好，我才会去推动这种事情。对。然后如果说呢，要怎么样让他越过口号的话，我觉得是。我觉得是可以多办一些说明会，有关于性别说明会，然后呢，跟同学大家互相交流意见，因为我觉得这不会是一个政策就可以改变的事情，因为这是整个社会的价值观，还有整个该说社会道德嘛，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说呢，我觉得没有办法马上就可以改变的。然后再来就是提高收会费的部分。这个的话，我想讲就是我们这一届学生会就是面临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我们收不到会费。然后当时到现在我一直在想，如果说要怎么样提高收会费，其实我是觉得说呢，可以在大一的新生资料袋里面再多放一些东西，而不是只是说寄一张缴费单过去就叫他缴。我觉得里面可以放了为什么你要收会费，然后我们会费要拿来做什么。然后还有另外就是学生会的各部门都在干什么，学生权益要怎么争取。对，我觉得这个对大一新生来说都很重要，不是说只有食衣住行而已。好，然后再来就是说，为什么我要提包山包海的意见？因为学生会它这个团体，它不可能只有争取权益或只有办活动，它一定是整体的，就是学生的需要，整体学生的需要的东西。所以我想学生会跟议会最大的不同点就是在这边，他们不用包含包海到这样的地步。对，因为他们只负责